昨天又见，今天又见，我们天天相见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伟哥。把苹果放入油锅中炸一炸，出锅瞬间变成一道招牌菜。可惜很多人呢都没有吃过。有位老师傅就靠着这道美食，1年的时间就买了3套房了。每天排队的人络绎不绝，吃过的人都连连称赞。还不知道是什么的话，赶紧跟着视频看看具体的操作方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大碗，我们往碗中加入2到3勺的玉米淀粉，再往里边打入2个正宗的鸡蛋。我们先来调个鸡蛋糊，把鸡蛋搅散开。如果感觉十分粘稠的话，我们可以往里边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少量多次的一点点加入，这样容易掌握里面的含水量。就这样用筷子一直不停地搅拌，这里不用加盐，不用加糖，不用加酵母粉，什么都不用加，就一直搅拌至没有干淀粉，状态像这样，有点浓稠，提起来会拉丝，感觉像老酸奶的状态呢就可以了。这会我们再往里边呢，记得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不要像我一样忘记。为什么我们要放食用油？因为待会炸的时候呢不容易粘锅，而且吃起来呢也会更加的酥香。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现在先把鸡蛋糊放在一边备用。准备一个盘子，往里边加入少许的面包糠，也是少量多次的加，后面不够了再倒，这样才不会被浪费。先放在一边。这时准备1、2个苹果，我们把苹果的外皮去掉。苹果被誉为4大水果之首，主要是因为苹果的营养价值非常的丰富。有句老话说得好，一天一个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这也从侧面说明了苹果的营养价值有多丰富了。而现在天气越来越冷，导致很多朋友都不爱吃冷苹果了。那么您不妨学学今天的这道炸苹果，香甜绵软，营养多，外酥里香，果味浓，特别好吃。苹果去了皮，我们放在菜板上，把苹果对半切开，再对半切开，切小半一点，把一个苹果分成8等份，然后把苹果核去掉。这个步骤不能忘记，果核含有微毒，是一定不能吃的。每一半苹果对半切开，切成这样的小块就可以。我们在切苹果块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苹果块不要切得太大了，因为如果苹果块切得太大的话，我们在后面处理大的苹果块时间可能较长，还有可能找不到苹果块中心的位置，所以要小巧一些的才好。切好的苹果块直接放入刚刚调好的鸡蛋糊里边，搅拌均匀，使每一个苹果块呢都能够均匀地裹上鸡蛋糊。调鸡蛋糊呢一定要用淀粉，如果没有了就去超市买1袋，就几块钱，千万不能用面粉代替。用面粉口感不脆不说，还容易结块，特别影响口感。就像这样均匀地裹上一层蛋糊就行。跟着立刻放入面包糠里边。我们要把苹果块上面4周，每一个角落呢都要包裹上面包糠。炸苹果想要外皮酥脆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裹了糊不厚呢，要裹上面包糠。家里没有面包糠的朋友呢，可以去超市买一点。平时想炸鸡肉或者是排骨，也可以裹上面包糠的。所以呢，用到的地方也挺多，不用担心会浪费。裹了面包糠的苹果呢，比拔丝苹果好吃多了，外表呢更加的金黄，吃着也更香甜。自从做了这种炸苹果，孩子呢就不爱吃生苹果了。家里只要做炸苹果，孩子能吃1大盘，大人孩子呢都非常喜欢的。裹的过程可以慢一点，但做工一定要细致一点，因为如果苹果块有一些地方没有裹上面包糠的话，苹果块的清香气息呢就会泄露出去，
而且可能有的地方呢会焦糊了。裹好的苹果块，我们装入一个盘子里边备用。现在可以起锅烧油了。锅中油温烧至5成热，放下筷子，周围能够迅速起密集的小泡泡就可以了。把我们刚刚裹有面包糠的苹果块一块块的放入油锅里面去炸，不要一股脑的全部倒进去，容易粘在一起。全程开中小火慢慢的炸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苹果块放到油锅中，不要立马搅动，这个时候如果翻动了会把苹果弄坏。等定型后再翻动，炸至定型呢就可以翻动了，大约炸2到3分钟。看到表面金黄就可以捞出控油了。这时我们把锅中油温升高，顺便把锅里边的残渣呢给捞出来。油温烧至7成热，我们把苹果块放进去再复炸一次。这时油温比较高，翻面呢一定要快些，这样能更好的受热均匀，同时不会被炸糊了。复炸的时间呢不要太长，保持在1分钟左右就好。把苹果块炸至金黄酥脆，就可以控油捞出了。现在就非常的酥脆了。装入盘中就可以享用美食了。没加一点糖，苹果的甜度却刚刚好，清香润甜。就这样一道美味的油炸苹果块就做好了，吃起来香脆可口，外边呢是很酥脆的，里面呢又有一种清新的口感。用油炸过却一点都不吸油，里面的清新香气不断的渗透出来，油炸出来的也没有很油腻的味道。苹果的香甜和鸡蛋液的鲜香混合在一起，面包糠的包裹让它们融合得更加完美。咬下去一口我就知道了，可以作为餐桌上的待客招牌菜，还可以作为平日里的小零食。做法十分的简单，极其容易上手，新手小白也可以做。如果您喜欢的话，就按照上面的步骤去尝试一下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帮忙给我点个赞，并订阅我的频道。别忘了在下面留言，告诉我你有学会做这个家常菜了吗？下个视频中，我将会带来更多的家常菜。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